你好，这是克制音效的倒车喇叭，倒车音效喇叭。那它就是接到倒车灯，就是一条正一条负，红色接正，黑色接负，就接到倒车灯。那我现在是用12伏的电源代替，当它电源接上去之后，它音效就会一直播放，重复播放。那这里面的音效是客户提供的一个日文的那个倒车的语音，那你也可以做成，比如说有6种音效，每一次倒车的时候，倒车灯打开的时候，它音效就会播一种，然后就是6种轮流。当然6种是你要10种、11种、12种都可以，那就是音效。我可以把你做成说那几种音效就是轮流播放。那当然你也可以做成只有一种音效，那每一次接上去的时候就是同一个音效重复播放。那我现在等一下就接电接上去，它音效的那个分贝数大概一定有超过120分贝，很大声。